让民众可以知道我们这个再生水的一个重要性。那所以呢，我们再生水总共呢有3层楼了啊。那只要你进到这个里面来，就可以从再生水是如何产生的，从我们每天早上起床开始啊，我们的生活污水，到你晚上睡觉的时候，我们的洗澡那些洗衣服的这些污水，通通经过水资源回收中心，再经过我们的再生水厂的精制，那就会变成一个再生水。这个就是说我们这个环教馆非常重要的一个环境教育的一个功能。我们还有就是增设这个 VR 系统，它里面有就是水滴历险，从我们污水处理厂到再生水厂的一个处理过程里面，它会有什么样子的一个变化。那另外搭配台湾400年的话，我们有额外增设一个就是八田鱼的这个农业灌溉的这个故事，也在我们这个影片里面。台湾400年里面有提到的这个互动的小游戏，它的一个历史背景故事，我们是把它设定在这边。那它是一个触控式的一个萤幕，可以了解到台江的历史文化跟我们这边运河的一个文史的一个关系。那这边就是我们模拟我们整个再生水处理流程的设施，把它做一个模型化，然后依照它的处理流程的顺序，把它排列在这边。那我们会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讲解，让民众知道说什么流程、什么设施，它的处理标的物是什么。那后面就会有我们里面的滤芯跟薄膜，可以让民众来做检视。星期2到星期天的时间，然后周一休馆，然后每天2个时段，一个是上午10点到12点，然后一个是下午2点到4点。那未来的时间的话，就是星期1到星期5，星期6的话可能会有一些不定期的时间来做开放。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请剪彩，台南市安平再生水厂环教中心正式开幕。其实我们知道水是非常稀缺的资源，所以呢，我们对于台湾来讲，虽然大家感觉一直在下雨，但是因为水都不容易保存，而且台湾也被列为世界各国中间缺水的地区之一，所以说我们如何珍惜水资源是很重要的。在安平再生水厂，非常感谢前瞻计划的水环境里面的这个水资源再生计划，能够让安平再生水厂能够完整的设施，然后能够回收，每天可以提供6000吨以上的水，再生水。那未来还要持续扩充到2万吨。那在教育上，环境教育上，我们将来台南市政府也会将再生水厂的这个环境教育善加利用，能够让我们的国中、国小还有一些同学，他们能够在做校外教学以及环境教学的时候，要来到我们这个再生水这个教育场，能够让我们下一代能够养成爱水节水的习惯，也期待水环境教育馆的开设，能够让我们台南市的学生以及市民朋友们能够得到更多的科普，以及水环境的这个用水资源的这个教育，以及得到更多的知识跟尝试。廖时军嘅欢收看8月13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但市警局拍算将6家刷走营区设立长前训练的靶场，不过因为欠缺家庭沟通，引起顾虑。对市议会临时会开议头一天，地议员游泳池加蔡耀辉陪同，到300位乡亲到场有被报掉抗议。因强调6家不爱靶场，爱拼观光，爱产业文化故事馆的青年创业基地。
选立议会开议头一天，来自六家甲新营在地小厅，加有300位乡亲组织伫民治艺术厅头前由白布条啊。这支六家乡亲监视立定公民，乃无连说明会拢无，就将六家营区变成警察要用的长青靶场，就让发出不满互相作业的抗议陈情，要求重新规划，嘛进一步希望将现地营区活化、发展观光，设立六家产业文化故事馆，互回乡的青年有创业的梦想。那人民讲前者，因单位对大家产业不乱，务实的力量以上，当然今年这数，我今年我希望讲，市场上来这是如一个，人民讲前者，你对大家这个务实的力量是嘛？咱大家三门区，咱无道有创业产业文化园区，华人有河路边，有鸟豆圆皮，咱大家啥物拢无。啥物拢无，所以为着咱大家乡村的未来，大家做伙听话，抗议对吧？抗议！希望今日市长会当听见咱建议。面对地方抗议的心声，市长吴伟霆嘛亲自出面接下陈情书，表示会进一步长期研究。关系到六甲产业文化故事馆的代志，甲六甲迄个园区会好利用的代志吼，咱会好处理来评估伊的可行性吼，来用心来大家听大家心声，安尼好唔好？好，多谢大家吼，谢谢，感谢。咱我个市长拜托者哈，咱到个去卖研究了无结论啦哈。虽然吴市长亲自接见说出善意，不过到底六甲营区刷走以后，日后的规划如何？议员嘛表示，只要拢无结论，因会搁再动员向市府讨公道。台南新闻顾文琪、林英庚采访报道。过去民众去戏院看电影，需要徛起来唱国歌。当然，现在升降机体育比赛播送国歌，嘛是展现爱国情绪。不过，较特别的是，伫台南市会开议唱国歌，今年开始将国歌影片改成台南地景的版本，希望把任何一个当宣传台南的机会。议会临时会开议头一天，等待议员出席过半数，议长柯丽丽宣布开会以后，第一件代志就是全体起立唱国歌。不过透过直播，目睭前来民众会当发现国歌影片内容已经是总统府的公版。立受议员建议改成台南市名胜古迹、甲值得骄傲的盛会来取代，无放过任何一个会当宣传台南的机会。其实在，议会不管是开议的第一天哈，一定都会有这个唱国歌的这样的时间哈。那唱国歌的时候，其实过去都是一些比较制式的一些影片哈。那我想现在开始哈，透过一些不一样的片段，然后让大家有机会透过直播更认识台南，更了解台南，也很多好玩哈，很多值得让大家看到的地方哈。我觉得这样是一个非常好的呈现哦。那希望说这个影片哈，也要实时的更新。让台南不同地方的美都可以透过我们的直播画面让大家看到。将国歌影片用台南经典风景来取代，对此议员王家珍认为多文无符合其保留态度，甚至思考建议制作市歌来宣传的无同角度。国歌是我们代表国家所以呢，我个人认为。国歌不是不可以改它的影片内容，但是呢，是不是仍然要符合原本它的文字档所提醒我们国人？譬如说中华民国这几十年来的进步，你可以隔几年做对影片内容做一些修正，来吻合我们国家的进步所展现，让人民能够不断的对自己国家更有信心。更有一个积极的一个认同感但是呢，你如果以台南市来讲，我们台南市当然可以把自己的各种建设的成就做成很棒的所谓的 MV， 做成 VCR， 那你是不是可以干脆做自己的诗歌嘛？让那个歌词的内容跟我们台南的发展是吻合的。而目前这样子，显然你国歌的歌词跟我们当下台南市的状况
是一样的吗？我个人是采取保留的态度。对国歌影片改版，延伸到台南市歌的讨论，相信嘛是一开始所料想未到。台南新闻管制林英光采访报道。台南市教育局推动实农游学地图，以台南在地农特产的产季，整合学校实农教育，规划了户外体验的课程。其中，麻豆北市高小就甲麻豆农会合作，在农文旦的产区来探索，进一步了解文旦产业。认真听到文旦的故事，吸收知识。台南市麻豆区北市高小举办实农教育课程，结合当地农会，和学生和家长认识文旦产业。那很感谢我们教育局之外麻豆农会鼎力的相助。今天来到这边，我们的孩子学会许多柚子的相关知识，从我们农业生产环境到我们的消费健康。甚至到我们在地的饮食生活跟文化，实际行到加工厂内，了解文旦是如何分级、做甜度检测。麻豆农会规划一系列课程，让大家拢会当深度体验到文旦产业的多元面向。那今天来自现场的不只是我们北市国小孩子，他这是来自于各地区的家长跟孩子一起来麻豆做一个实农教育的体验。那我们透过这个新馆的成立，让他在这个地方进行无感的体验。对文旦的生长环境到销售管道，让学生行出教室，学习到台南各地区的农产知识。教育局嘛鼓励各校发展符合在地教育路线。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中央新闻在基隆，中嘉新闻在台北，中嘉新闻在新北，中嘉新闻在桃园，中嘉新闻在台南，中嘉新闻在高雄，忠实呈现最佳新闻。每周六下午1点，请锁定高雄都会台中嘉新闻周报，带给您最在地的观点，最有人情味的报道。台湾好新闻就在中嘉新闻周报。台南市政府甲上滨参与举办上和你来关爱活动，活动邀请台南家扶中心所合作的儿童青少年来享受一顿青草，感受社会温暖。其中吴伟霆嘛亲自出席，致敬感谢中，感谢企业送爱心守护台南。南上山野果酱，佮甲切好的山野丁放起嚟做重点，手做的山野龟苓冻就做好啊！餐饮业者响应台南市优先照顾弱势的施政理念，邀请家扶中心经济弱势家庭100名儿少甲家长来到餐厅享用大餐。享食天堂非常着重社会责任，所以呢，能够携手家扶基金会，那台南市政府社会局能够一起跟他们合作。提供给我们很多好朋友跟很多小朋友一个快快乐乐的一个buffet，然后快快乐乐的自助餐一起享用。那我相信这个是非常好的事情，尤其在暑假大家都非常开心，过暑假的时候更应该想到我们许多好朋友哈。那特别谢谢享食天堂，他们在全国各地办了好多场，但在台南这一场，我们特别表示高度的谢意以及感谢之意。市长王伟霆特别到场，致敬感谢政府餐饮业者，希望透过公益活动推展公司协力，创造爱心资源上大效益，号召更较侪民间团体企业共同成为弱势守护者。市府嘛持续连接各界资源，让台南充满温暖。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你有啉过酸辣汤是冰冰凉凉的？伫基隆社区大厦所开设的阿美族野菜工作坊，就带学员上山采野菜，制作冰凉的酸辣汤加小米酒。当然嘛，因为加入去的野菜无同，滋味嘛拢无同款。希望透过慢野菜来互生态影响。原住民风味的酸辣汤，冰冰凉凉，又呛又辣，颠覆一般人对酸辣汤的想象。特别可以再吃一个吗？颠覆认知的冰凉酸辣口感，做法超简单。《阿美族野菜集》这本书的作者黄丽梅老师将辣椒与刺葱入锅熬煮，
起锅前再加点盐，放凉后装罐冷藏。几天后就是酸酸辣辣的冰凉酸辣汤，是原民朋友记忆中的好滋味。笋子跟辣椒其实就是当季季节里面很搭的2个东西，然后你就把它煮成一锅，然后那一锅水呢，我就没有动它，我就那一整锅就放着，放到它后来就上面有一层白白的，然后那个汤就非常非常的酸，可以放越酸越好喝。对，然后你不要再把它加热哦，其实我们就是滚过那一次，就是吃这样子凉凉的、冰冰凉凉、酸酸辣辣的，很好吃，夏天非常搭的一个食物。好吃的秘诀就是新鲜野菜，运用当季盛产的野菜，还可以制作酵母，进而酿制小米酒。鸡屎藤、紫苏，然后这个九层塔，那个这个是柚子，柚子的叶子那大概就是七里香再来就是艾草。多种野菜香料如何制作成酒曲呢？捣成汁，或者是煮成水，再跟糯米粉，它要发酵。所以它的工序是蛮多的。经过复杂工序的酒曲，就是这2颗小圆球。这是5斤的米，这是3斤的米。这2颗酒曲呢，它还有物有分地区，这个是太麻里，就是排湾族用的那个酒曲，所以他们的香料的配方又会跟我们阿美族的不一样。这个是我们部落的。老实说，不同的酒曲酿制出来的小米酒各自有风味。这也是野菜的魔力。接下来把糯米、矿泉水或煮过的水以及酒曲依比例放到罐子内，3天后就可以品尝小米酒咯。用我们的酒曲，然后再来我们的香料，它酿出来的酒，就是每一个人酿出来的酒都是会不一样的。连续第2年推动野菜文化的课程，基隆社区大学以实际的行动展现永续环境的理念。阿美族应该是我所认识全台湾的最会吃，然后也最懂得利用野菜的族群。那我想，野菜在整个永续低碳的一个环境里面是非常非常重要，因为这就是老天爷的菜园。我们也希望说，透过黄老师那这样的一个教学，让民众认识你周遭的野菜，进而对野菜文化的料理，那甚至包括野菜文化的富裕，甚至能够在基隆打造非常非常丰富的野菜的一个创意料理。我想这个是我们在整个推动野菜文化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环，也希望透过更多人的参与来认识我们阿美族的一个部落文化，那当然也认识我们周遭的野菜的一个饮食文化。更多的认识原住民利用身边的所看得到的植物，可以做出美味的料理，这是一种跟大自然和平生活的一种很美好的方式。透过这个创新的工作坊，基隆社区大学成功将传统文化、环境教育和烹饪技巧融为一体，为学员提供了一个全面而深入的学习体验，进而推广台湾原住民文化和可持续性发展的理念。野菜文化赞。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新北市政府对109年开始发送育儿宝贝袋，主要是全台湾头一个，而且每一档内容拢求新求变。今年伊嘛宣布推出育儿宝贝袋 4.0， 制作3万多份，分送到各区的户政事务所，只要新生儿父母办理登记，就会收送。新北市政府社会局每年媒合民间善款制作育儿宝贝袋，并普发给新生儿家长。今年推出第4代，提升宝贝袋内容物，将第3代品项中的积木及洗澡书优化为安抚经及绘本。我想这一次这个育儿宝贝袋4.0最大的不同的地方就是我们有绘本，也让将来的家长、父母一起陪伴孩子来共读。那第2个就是我们有一个安抚巾，也就是我们这个熊果
因为这是我们新北爱小孩的代言人哈。那我们有一个熊果金，那让这个妈妈带这个孩子的过程当中，可以安抚孩子的情绪。那我想整个育儿宝贝袋从即日起就可以到我们的户政事务所，你去一登记出生，就可以领到我们刚刚我们IDD 那个的育儿宝贝袋4.0。新北市政府副秘书长柯庆忠表示，新北市育儿宝贝袋设计适用年龄0到2岁的幼儿，打造给新生儿最贴心的祝福礼，并陪伴新手爸妈入门的宝贝袋中有6项教具，强化幼儿适用的内容，并兼具游戏与检测的功能，可以增强幼儿各项能力。新北爱小孩，那今天是我们育儿宝贝袋4.0的这个开箱。那即日起，我们在我们的户政事务所，如果我们的妈咪去登记小朋友的一个户籍的时候，同时可以领取。那我们新北市对于推动育儿的这个部分不遗余力。那从明年开始，我们在生育奖励金的部分也会全面提高，从第1胎、第2胎、第3胎，我们会把它调整为3万、4万、5万。那此外，我们在学前的一些相关的一个补助、育儿津贴，还有托育的这个的津贴呢，也都有来做补助。那希望我们新北市创造很好的一个育儿的这个环境。新北市社会局长李美珍进一步说明，即日起到户政事务所办理新生儿出生登记，新北市将会赠送1份育儿宝贝袋，包含外带、使用手册以及6样适性玩具。记者根据新北采报道。立委万美玲甲桃园儿童少年保护协会所合办的关头门美丽众生活动，号召超过500位人来响应，后续将交予中间进行假头门的制作，并免费送予癌症病友，让伊当重新找回自信。活动当中，有爸仔囝做回来关头门，做回来看卖。开始下潜。立法委员万美玲跟桃园市儿童少年保护协会周末在经国国中举办义捐秀发美丽重生活动，号召超过500人响应捐发，将由长庚进行假发制作，并免费送给癌症病友，让他们重拾自信。张善政市长也特别出席，被大家的爱心所感动。今天在经国国中第17届的义捐秀发活动，谢谢万美玲委员17年前发心来做这个善举。捐出来秀发呢，透过长庚医院做成假发，对于在做化疗的很多癌症病人非常大的帮助。做化疗的病人会掉发，那么难免会影响到他们社交的信心。透过这个捐秀发的活动，做成人真发做成的假发给我们的癌症病友，对他们鼓励回到社交圈，参与社交活动非常有帮助。万美玲委员从17年前就开始发起义捐秀发美丽重生活动，除了现场捐发，还有人提前把头发剪好寄到服务处响应公益。捐发活动背后也有很多感人的故事，希望有更多人投入，更多的爱与善意，让世界更美好。首先，我要先跟市长报告我们今年的这500多个孩子里面不是全部都是女生，我们竟然还有一些男生这其实往年都是这样我们因为这个活动办了17年，所以有一些孩子已经连续在这里但捐了4次。那也有很多的孩子们，其实他们是跟着妈妈母女档一起来捐，甚至于父子档一起来捐。那也有这个3胞胎、双胞胎的，那也有从小到大不曾剪过头发的，都在这一次献出他们最心爱、最美丽的长发。那我都问他们说，你们会不会觉得舍不得？他们都说不会，因为他们知道这个头发会在另外一个癌友的身上美丽重生。所以我要非常谢谢我们有很多的单位一起来帮忙，很多的志工伙伴一起来协助，让我们的爱可以一直传下去。500多位捐发者中，有一对父子档格外显眼。蔡新红小朋友从小学1年级就开始捐发，今年已经是他第5次捐发。父母希望以身作则，带孩子从小为社会做贡献。妈妈这次是因为长度不够，不然每次都是全家一起捐发。因为我听我妈说可以做这种善事，我觉得可以帮他们，会感到很荣幸，所以我就开始捐头发，从1年级开始。我本来是想要给小孩子一个示范，就是说，将来做一个楷模的概念吧。对啊，就是想说我们可以做一个模范给他看，说我们在他小的时候还能对社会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然后对，所以我才陪他一起留，不然我本来也都是短头发这样子。老师都会跟同学解释说，就是新红是为了要捐发，所以他必须要留长头发。
然后各位小朋友都比较不会去取笑他这样子，所以他还算蛮顺利的。虽然但还是很常被误会成妹妹。捐法活动的设计师都是自发响应做志工，尽自己的一份心力回馈社会。另外，桃园区常德里长这次也捐出留了2年的长发，希望能够帮助到癌症病友。我们取之社会，用之社会，我们有这样的技能，我们就能服务更多需要帮助的人。我觉得这样子在我们的职业生涯中，可以累积更多的经验。这样，因为我留了2年多的头发，因为就是想要把爱心捐出去，然后刚好我有办这场活动，所以我想把自己的头发捐给需要的小朋友们。义捐秀发美丽重生今年已经迈入17年，立委万美玲希望借由每年不间断的义捐秀发活动，来给癌症病友最大的支持力量，帮助他们在抗癌路上不寂寞，复健路上更顺遂，重新找到自信与美丽。记者赖伟一统报道。感谢收看8月13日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